哎呦，我上次见到这个摄影机的时候，是我进入伍那天的。来宾史俊威，请到采访区集合。既然时间不早了，就让心仪为大家带来一首《酒后的心声》。对啊，我们感觉到很兴奋。这一次应该就是呈现苏打绿的风格，当然就是会希望能够再涉猎更多就相关摇滚的一些讯息。也知道就是那是披头士的故乡嘛，所以大家一定会尽可能的去挖掘一些宝物。超爱。This is Matthew Street, the statue of the Beatles. There's Ringo here. Paul and John. Well. 刚才飞机上面上吐下泻，每次只要有重要的表演，对，先回房间。就是会发现这种惨案。挺熟悉的，因为我们上次有来英国，一样建筑都非常美，天气都非常好，没有很冷啊。那你包什么呀？这地方你还蛮厉害，里面的大厅超大的。10块、20块就差不多，这一条卖50了。叫我这平常接见的人，怎么买得下手呢？我演完了，这是给我的学长们，乐团组的学长们。还是吉他回家？不能弹。刘家凯吉他的缩小版，不是刘家凯吉他，是韦哲吉他。前面有骑机车开道，是的，我们现在看到了。不要拍！我们这是重点，说两句。不要，千万不要这样，不要这样，我们这是重点人犯。好，不要不要这样，他只是吃太多而已。不好意思，去遍各家餐厅吃饭都不付钱。偷了所有餐厅的食材，千万不要再拍他了，好不好？他只是爱吃，千万不要再拍他。他什么错都没有，他只是爱吃，他只是去餐厅偷人家的食材。好累了吧，你们俩累了吧。Take you to the suburbs of Liverpool and show you some of the places made famous by the Beatles and other bands from the 1960s. When he mentioned that school, he took a bit of a rip. So here's the fun. Oh, 在 Pompkin 小时候家里就有住了。